东航3.21空难中有许多未解之谜，我们可以从飞机的飞行轨迹中探知一二。感谢非常准 App 软件，让我们可以从中分析飞机坠落前和坠落时的飞行姿态。如果没有这款软件，许多人对这次空难过程就完全一无所知，只能等待有关方面的消息发布。在这款手机软件中，我们可以查到 MU5735航班从起飞到坠毁的飞行状态记录，仔细分析可以从中得到很多信息。我们一起来分享一下这些信息。在 MU5735航班的最后航迹，我们可以看到，飞机在2022年3月21日14点15分起飞，14点28分左右就达到了续航高度8000米以上。随后飞行轨迹是一条平稳的直线，续航高度很长一段时间稳定在8870米的高度，时速在850公里左右。到飞机失事后，有关机构宣布失联时间为14点15分时，此时 App 轨迹显示，飞机航行高度依然维持在8870米，时速为843公里，一直到失事前的14点20分，航迹显示依然为高度8870米，时速846公里。这以后开始出现奇怪的现象，在14点21分显示，飞机速度有少许下降，时速为820公里，高度为8169米。说明飞机已经开始俯冲，速度开始有所下降。显示还是在14点21分，飞机出现了一个奇怪的提速，时速飙升到1028公里，高度显示在3924米。随后航迹归零，时间最后还是停顿在14点21分。事故调查新闻发布会上，专家的解读是在飞机俯冲坠落过程中，在3000多米处出现了一个拉伸，很可能是飞行员力图挽救飞机，但最终还是没能逃脱坠毁的命运。据官方消息确认，飞机从14点15分失联，14点38分坠毁。但 App 航迹图中，在14点21分时有个速度提升，高度在3924米，而官方采信的非常准 App 数据是14点22分小时，高度在1333.5米。难道还在这个高度飞了16分钟？而一些中外媒体和网友通过一些资料分析，都认为坠毁时间在14点22分38秒，是哪一个错了？这次空难最诡异的是从14点15分失联到飞机坠毁，地面空管系统一直在呼叫，但没有得到任何回应，也没收到任何信息。而从失联后的14点15分到失事前14点20分，飞机一直在巡航高度正常飞行，坠落也是超长的高速，只1分多钟就坠落了7000多米，就像完全无人操控，刻意俯冲。但在1000米到3000多米高度，竟然有一个提速拉起试图挽救的动作，这说明飞机还是有人操控。那么在高空时，飞行员怎样了？飞机失事一般都在起飞和降落时，因为距离地面太低，发生状况没有时间处理；而在巡航高度是有足够时间处理事情或呼救。专家认为，即便完全失去动力，也能滑翔100-200公里。为什么这些都没有发生呢？那么从这个航迹图，我们能够得到一些什么样的启示呢？我觉得留下的还是一堆谜团。看来只有等到2个黑匣子都找到并能够解码出来，才能够真相大白。目前已经找到了一个黑匣子，专家称是苍鹰记录器，还有一个飞行数据记录器依然在搜寻中。我们期待有关部门能尽快给公众一个真相，给关心空难的公众和罹难者的亲人们一个交代。再次为死难者默哀。